汉武帝晚年，一场巫蛊事件使他永远地失去了他的太子刘据。之后汉武帝又幡然醒悟，知道冤枉了太子，但是木已成舟。那么这个冤案汉武帝如何善后？太子死后，年迈的汉武帝也进入了生命的倒计时，那么立谁为新的储君来继承大统呢？敬请关注王立群读史记汉武帝之临终托孤。上一集王立群先生讲到，因巫蛊之祸，太子刘据被逼自杀，一场血腥的宫廷斗争终于以太子之死收场了。事后仗义执言的胡关三老冒死上书为太子喊冤，失去判断的汉武帝此时慢慢开始归于平静，意识到太子之死是个冤案，错杀爱子，这可能是汉武帝晚年最为痛苦的事件。如何还太子一个清白？一言九鼎的汉武帝会低头认错吗？他将如何为太子善后呢？河南大学王立群教授做客百家讲坛，为您精彩讲述王立群读史记汉武帝之临终托孤。怎么样为太子的冤案做善后？而善后的前提是汉武帝内心的追悔，而这个追悔呢，我们上一集已经讲到过，胡关三老在给他上书的时候他已经意识到了，但是那个时候汉武帝一是缺乏勇气，二他是转不过来弯子，一下子转不过来，由认定太子谋反到认定太子被冤杀，他这个弯转不过来。再说汉武帝是一代雄主啊，60多岁的一个老皇帝，你要叫他认错，总得给他个搬个梯子叫他下台阶吧。他爬了39级下台阶的有个过程啊，谁给他搬梯子，搬个什么梯子，他才能颤颤巍巍的下来，这也是问题啊。所以汉武帝晚年的话呢，首先从胡关三老上书以后，他已经觉得是冤案了，后来在太子死了以后继续去查，查的结果就原来告状的那些京城的巫蛊绝大多数是冤的，所以他越发意识到太子是个冤案。怎么处理，怎么下台，这到了一个关键时刻。也就在这个关键时刻又出来了一个人，这个人我们不得不记住他，这个人就是汉武帝一生中间封的13任丞相的最后一任丞相，不过这个时候他还不是丞相，他后来就成为丞相了。这个人叫田千秋，田千秋是武帝晚年的一个关键人物，而且这个人后来到汉昭帝时期，汉武帝死了以后是汉昭帝继位，他还做丞相，到了最后他老了不能上朝了，还允许他坐着车去上朝，所以他还有一个名字叫车千秋。这个人是个什么职务呢？他是个管高祖刘邦陵寝的一个官，就是刘邦死了以后有一个陵园，管陵园的一个小官。而这一个高陵寝田千秋给汉武帝写了第二道关键性的奏章，这个奏章呢很短，子弄父兵，罪当斥；天子之子，过误杀人，当何罪哉？臣常梦见以白头翁教臣言。就是田千秋上书讲了三个问题。他说：第一，太子谋反要我看，叫什么事情呢？叫子弄父兵，就是玩弄的弄，弄就是玩，就是儿子拿着父亲的军队玩了一下。这算什么罪呢？罪当斥，
打一顿屁股就算了，这不算什么罪。第二，天子之子过午杀人，就是皇帝的儿子犯了错杀人，错杀人了，你应当判的什么罪啊？判的什么罪啊？换过来说，也就是田青秋认为皇帝的儿子杀错人了，什么罪也不判。这是第二条意见。第三条意见，他说这些话不是我说的，我梦见了一个白头发的老人告诉我的，把这个梦托给我，让我告诉您的。田千秋这个话说的太妙了。田秋这个话的要害是两点，第一点是怎么看待太子的谋反，第二点是说这不是我说的，是一个白头老人托梦给我，我把这个梦说给你。这两点都非常巧妙。我们先说第一点，在田千秋看来，太子谋反不过就是儿子把父亲的兵抓过来自己玩了一番，不算罪，顶多打一顿就行了。这是用平民视角，用我们平常家务事儿这个观点，老百姓的观点来看待皇家的事情。本来太子谋反这是一个危害国家安全罪啊，这是一个大罪啊，危害国家安全罪。但是要田千秋看来，这不过就是儿子淘气拿着父亲的兵玩了一番，打一顿屁股就了了，不算什么罪。他对太子的罪做了一个重新的阐释，这就为太子平反制造了理论根据。第二点更巧妙，他说这不是我说的，这个话是一个白头发老人托梦给我的。这个白头发老人是谁啊？田千秋是汉高祖陵园的看守官，这个白头老人其实就是汉高祖刘邦，这是高祖刘邦托梦给我的。这个话说出来，汉武帝可找到台阶了，这个台阶太好了，因为他要改这个错，最好的台阶是汉高祖刘邦给了我这个指示，我再改这个错理所应当了。所以汉武帝太高兴了，立即召见田千秋。召见以后啊，汉武帝高兴得不得了，说了一番话。他说这个父子之间的感情啊很深，父子之间的关系很特殊，一般的外人是很难插进来说话的。中国有一句古话叫疏不见亲，就是外人不能插到亲人中间说话，你这个说话你很难把握分寸，叫疏不见亲。他说你看父子之间这么难说的话，你三言两语就说明白了，而且这又是高皇帝托梦给你的。所以汉武帝一高兴，立即做了三条决定，把这一个本来最下级的汉高帝陵墓的把守陵园的官，就是高陵寝，一下子提成什么呢？提成大鸿胪。大鸿胪是主管少数民族和诸侯国家事、诸侯国事务的九卿高官，就一下子提成正部级的高官，这是第一步。第二步，杀。不过这一次不是杀什么呢？不是杀当年没有帮他镇压太子的了，这一次是杀当年帮他镇压太子的。上一集我们讲的是那些不帮他杀太子的，他杀了。这一次他要杀的是那些当年帮他杀太子的，他要杀了，一个不落，全杀了。第一个，江充已经把太子杀了，这还不解恨，江充全家灭族，这是第一步。还有那个宦官苏文是第一个跑来告太子谋反状的，把苏文活活烧死，这是第二步。第三，当年因为杀太子立功封赏的人，这一次全部杀掉。这三刀很厉害啊，哈哈，这温柔三刀可以说把当年帮他镇压太子的人全杀光了。田千秋的上书为太子平反拉开了一个序幕，太子之死让汉武帝陷入了晚年丧子的痛苦中，他追悔不已。根据史书的记载，汉武帝不但杀了江充等帮凶，他还修私子宫，建私子台，寄托自己对儿子的
无限哀思。汉武帝的种种做法已经让人感觉到他内心强烈的自责，但是太子之死给汉武帝的影响绝不仅仅是这些，他开始大刀阔斧地进行内政调整。汉武帝为什么要这样做？太子之死到底给汉武帝带来了什么？因为从冤杀太子开始，汉武帝就在考虑一个问题：为什么我做错了？为什么原因导致我最终杀了太子，冤杀了太子？所以呢，他由对这个问题的反思，连接到一连串的我几十年来实行的政策有没有失误。征和四年的时候，这一年很关键，这一年汉武帝出台了许多重大措施。第一，他先跑到山东去做了一个巡视，他在山东巡视的时候，他做了两件很了不起的事情。第一，汉武帝亲自下地去耕田，皇帝亲自去耕田。当然这个时候汉武帝已经是68岁的老人了，一辈子没种过地，他那耕田那就不要太当真，就说他做到样子啊。但是他暗示了，表达了一个信息，就汉武帝重视农业生产的。第二件事，他对他的大臣们讲了一番话，他说我继位以来做了很多让老百姓受苦的事，从今以后这些事情一件也不许做了。这是征和四年的春天3月份出现的事情。这个事情出现以后，等于说是汉武帝发出了一个信号，要改变执行几十年的既定国策了。就在这个时候，这个信号发出来以后，第一个接收到这个信号而且听懂的人又是田千秋。田千秋一听到这个事情以后，立即给汉武帝上了道章表。田千秋的意思说得很明确，说你多年以来皇上一直宠幸这个神仙之术，所以京城聚集了很多方士，这些人话都不可靠也不灵验，求皇上把这些人全部遣散。追求神仙是汉武帝一生之梦啊，求仙之梦是汉武帝的长期的一种愿望。田千秋上书要求把方士赶走遣散，汉武帝立即采纳，把方士全部遣散，而且做了第二次自我批评。他说我一辈子追求长生，现在看来长生之术是没有的，方士的话是不可信的。这是汉武帝一年之中第二次做自我批评。到了这一年的6月，汉武帝下令任命田千秋从大鸿胪改任丞相，而且汉武帝封了他个侯叫富明侯，说田千秋很快的从一个高地陵园的看守官升为九卿的大鸿胪，再升为丞相，迅速的得到提拔。这是征和四年的第二件事情。征和四年的第三件事情，就是轮台罪己诏。就汉武帝手下有一个管财政的大臣，这个大臣是很得汉武帝信任的，汉武帝对匈奴作战主要是靠这个大臣替他筹集军款。这个大臣给皇帝上了个奏章，要求在新疆的轮台，就今天新疆的轮台县，驻守军队屯垦，就是一边驻兵一边来守卫边疆。汉武帝看到这个以后，首先是否决了这个屯垦的上书，而且下了一道诏书，这道诏书叫罪己诏，因为这是为轮台垦书来写的，所以在历史上这就是鼎鼎大名的轮台罪己诏。在轮台罪己诏中间，汉武帝主要讲了这么几点：第一，不允许在轮台驻兵；第二，我这一生中间做了很多让老百姓受苦的事，今后凡是劳民伤财的事一律不许做；最后一点，要采取各种措施恢复生产。
这个轮胎罪己诏很不容易啊，一个皇帝，一个60多岁的老皇帝，他能够公开的下诏承认自己的错误，改变国策，不再顾及面子，这是非常不容易的。所以司马光在《资治通鉴》中间评论汉武帝的时候曾经说过，说汉武帝跟秦始皇相比没有区别，汉武帝跟秦始皇是一个样，但是汉武帝有亡秦之过，没有亡秦之失，就是他有秦始皇的过错，但是没有造成秦始皇亡国的结果，原因就在汉武帝有一个优点，就是他晚年直到悔改，这对一个君王来说是非常重要的。所以这个轮胎罪己啊，应当说是汉武帝晚年一个重大政策调整，当然这个时候已经很晚了，这是征和四年，离汉武帝之死只剩2年了，所以这个时候汉武帝算是彻底结束了所有的对外的战争，我们可以说他是一心一意搞建设，殚精竭虑谋发展，一心一意的要搞经济建设了，不再对外打仗了。所以轮胎罪己是汉武帝一生一大手笔，一代民主，他的伟大之处就在于他能够承认自己的错误，公开的认错，公开的改过，这是一般的昏庸之主做不到的。唯我独尊的汉武帝公开向天下人昭告自己的过失，这是当皇帝的很难做到的。汉武帝是我国历史上第一个进行自我批评的皇帝，从某种意义上说，太子之死成为汉武帝一生重要的分界线，他一改以往的连年征战，进而发展经济，重视农业生产，可以说此时的汉武帝平静了许多，也冷静了许多。但是太子已死，晚年的他还是不得不面临一个立谁为太子的问题。那么在汉武帝的儿子中，他将会选择谁来当太子呢？这会不会又是一场新的宫闱之争呢？汉武帝在平反冤狱、改调整内政以后，汉武帝面临的最后一个大问题就是临终托孤。汉武帝是6个儿子，长子卫子夫所生已经自杀了，次子是齐王死了很早，下面还有4个儿子，这4个儿子中间选谁，这个时候就开始了新的一场宫闱大战。4个儿子中间第一个跳出来的是昌邑王。昌邑王是谁呢？昌邑王是汉武帝晚年非常宠幸的李夫人的儿子。李夫人是汉武帝的爱妃啊，死得很早。李夫人是个很聪明的人。李夫人临死，就是她病重的时候，汉武帝几次去看望她。这个李夫人用被子盖着脸，不让她汉武帝看她的脸。汉武帝非常遗憾，几次想看，李夫人不让他看。所以后来汉武帝一直非常怀念这个李夫人。后来就有人就问李夫人说，为什么皇上来看你，你不让他看你的脸呢？他说，我现在害病以后，我这个面容变化很大，如果皇上看到我这个脸，他对我的印象就全破坏了，如果他不看到我的脸，他脑子中间始终存在着就是我当年最美的那个样子，他在我死后就对会我的家族格外的照顾，所以我绝不能让他看到我临死的这种惨状。所以李夫人做了很高明，所以李夫人死以后，汉武帝一直很怀念这个李夫人。李夫人生了个儿子就是昌邑王，这是汉武帝按他的6个儿子中间排序第5的儿子。昌邑王他的母亲是李夫人，而李夫人有2个哥哥，都因为他这个妹妹得到宠幸了，一个是2世将军李广利，这是汉武帝3员对凶作战的大将，卫青、霍去病和李广利3个人。卫青、霍去病虽然是外戚，但是都有军事奇才，李广利也有外戚的身份，但是李广利完全是个庸才，不具备
卫青、霍去病那种军事天才。所以李广利在一次出征的时候，这一年是征和三年，因为这时候匈奴入侵，汉武帝就派李广利出兵。李广利在出兵的时候和丞相，就是我们上一集讲到的丞相刘屈毛，两个人有一番对话。这牵上什么关系呢？首先我们要说明，李广利，二师将军李广利给丞相刘屈毛两个人是儿女亲家，儿女亲家，他俩的关系非常近，是亲家。而昌邑王呢，是李广利妹妹的儿子，也就是他的外甥，是他的亲外甥。所以李广利在出兵的时候，丞相来送给他送行，他就给丞相说，你想办法做工作，让昌邑王继位做太子。昌邑王一继位做太子，李广利就是未来的皇上的舅舅。那么刘屈毛给这个李广利是儿女亲家，也是个受益者，两个人就密谋了，说了一番话。但是事情做得不机密，这个话被人听到了，马上报告给汉武帝。大臣们在私下里议论立谁为君主，在封建社会这是谋逆之罪，是杀头罪。所以事情一发作，那么汉武帝立即就把丞相刘屈毛给抓了。抓了刘屈毛以后，一审查，刘屈毛的妻子还有巫蛊，那这事情就更大了。所以丞相刘屈毛和他的妻子包括他家人全部被杀了。杀过以后又牵涉到李广利，结果的话呢，把李广利的妻子孩子也全杀了。而杀李广利的家属的时候，李广利还带兵在外边的。结果李广利听说自己的妻子孩子被杀，他想急于立功来求得宠幸，结果他贸然进兵，加上内讧，李广利兵败投降。晚年这次李广利算是投降匈奴了。这件事情结束以后，昌邑王淘汰出局，绝不可能再立昌邑王了。你想想，昌邑王的母亲是早死了，他舅舅投降匈奴了，昌邑王绝对不可能再立了。第一个儿子被淘汰，第二个被淘汰的是燕王。燕王叫做自取其辱，老大太子死，老二死，排行第三的是燕王。所以燕王就想着，怎么轮也该着轮着我这一个年长的了，立嫡立长嘛，我既是嫡又是长，他就想好事了。他怎么办呢？他在后元元年，就是汉武帝临死，汉武帝是后元二年死的，后元元年这个燕王突然间给皇帝写了封信，他说我要求到皇宫中间去做一个侍从，就是他不再做诸侯王，他要求进京在汉武帝身边做侍从。这个意思再明白不过了，什么意思啊？等着接班呐，你在外面没有机会，再等着接班的。汉武帝一看，因为这个燕王，汉武帝本来就觉得他不是一个做皇帝的料，这个人为非作歹，太做了坏事太多了，要让他当了皇帝一定是暴君。所以汉武帝把那个送信的使者给杀了，然后就查这个昌邑王，查这个燕王的事儿，一查出来他还窝赃逃犯，汉武帝一怒之下不但没有让他进宫，把他臭骂了一顿，还削了他几个县。你诸侯国有好几个县的，削了几个县。所以我们叫这个燕王是自取其辱啊，本来想进宫了，结果使者也杀了，县也被这个被削了，地也被削了，还被臭骂了一顿，完了。第二个皇子又淘汰出局了。第三个是广陵王，广陵王比那个燕王还要坏，平时干尽了坏事，但是汉武帝对这个不孝之子呢不想杀，而广陵王也觉得自己当太子没戏，所以他就自动放弃了，不再去争了，这个也出局了。这样一来只剩下第六个皇子，也就是汉武帝晚年得了这个皇子。这个皇子他的得到有一个离奇的故事，就是钩弋夫人的故事。汉武帝晚年走到一个地方，有人告诉了这地方有一个奇女子，然后他就把这个奇女子找过来，
然后这个女孩从生下来一直到汉武帝召见她，这女孩这个手都是弯着，不会伸开，然后汉武帝的一掰，她的手就伸开了，所以汉武帝的立即被她的美貌所倾倒。这个时候汉武帝多大的时候呢？汉武帝是61岁，碰到这个10几岁的少女，一下子就爱上她了，就把她娶了。结果这个汉武帝的61岁娶了这个10几岁的钩弋夫人，生了一个儿子，就是钩弋子。汉武帝很喜欢这个儿子，汉武帝就觉得他这个儿子很好，剩余的4个儿子中间就这个儿子好，他想立这个儿子。他觉得这个儿子呢，身材魁梧，很聪明，心里头特别喜欢他，想立他。但是多大呢？这个儿子太小了，7岁。在汉武帝的几个儿子中，幼子刘弗陵深得汉武帝的喜爱，可以说立他为太子没有任何悬念。但是一个柔弱的肩膀怎能堪负国家的重任？历史上不乏有少主执政大权旁落的例子，而汉武帝已经一天天接近生命的终点，容他思考的时间已经不多了。如何解决这个问题？怎样做才能让自己的江山更好的延续呢？汉武帝已经知道自己的身体状况是一年不如一年呐。说这个人到老的时候大概有这么几个阶段，第一个阶段叫一年不如一年，第二个阶段叫一月不如一月，最后一个阶段叫一天不如一天，这是很可怕的啊，很可怕的。和我同龄人呢大概都有这个体会，我们现在还是一年不如一年啊。汉武帝晚年就有这种感觉了，找到感觉他就觉得得赶快立，但是立这个儿子必须得找一个辅佐他的人，所以他就在他身边的大臣中间选的，选来选去他相中了一个人，这个人是霍去病同父异母的弟弟，叫霍光。这个霍光从10几岁就在汉武帝身边服侍汉武帝，跟着汉武帝20多年，就我们可以算一下，10几岁跟着汉武帝，跟了他20多年，这个年龄应当是在40岁左右，是吧？霍光这个人20多年在汉武帝身边没有说过一句错话，没有办过一件不妥当的事儿，这个太不容易了，所以汉武帝就看中他了。因为他觉得霍光这个人极其谨慎，他最谨慎的这一点汉武帝就看中他了。所以呢，汉武帝就要想，我要想个办法怎么样来立这个，他想立他这个少子刘弗陵，就让霍光作为他的顾命大臣。他怎么做呢？他先画了一幅画送给霍光，这个画画的什么呢？画的是周公背着成王朝见诸侯。周公背成王的故事源自周朝，就是周武王死的时候，他的儿子周成王年龄很小，他就委托他的弟弟，就是所谓的周公，来辅佐他的幼子。这个周公呢就背着他的这个侄子来替他执掌朝政朝见诸侯，所以画了一幅图送给霍光。这个图一送给霍光，其实霍光心里已经明白是怎么回事了，但霍光还装作不了解。结果到了这个汉武帝的后元2年的春天，汉武帝病重。汉武帝是个很敏感的人，就是在他临死前2天，他下诏，他把霍光这些人叫到身边，他就已经病得很重了。霍光就跪在汉武帝的床前哭着对汉武帝说，说陛下万一有不测之事，立谁为太子？汉武帝说，这还我用说吗？立我的小儿子刘弗陵，你来做周公辅佐他。然后汉武帝当天就下诏立少子刘弗陵为太子，立了霍光、金密迪、上官桀、
桑弘羊立了四个顾命大臣。汉武帝为了立他这个小儿子，他还做了一件让我们今天看来非常残忍的事情，就是杀刘弗陵的母亲钩弋夫人。因为他立他这个小儿子，说他小儿子八岁，钩弋夫人多大了？二十多岁。汉武帝有一天就借这个机会厉声的呵斥责备钩弋夫人，钩弋夫人吓得把那个首饰也去了，跪到地下求饶。汉武帝不依不饶，立即让武士把他拖走。这钩弋夫人走的时候很凄惨，一边被拖着一边还不断的回着头看汉武帝，希望汉武帝能够饶恕他。汉武帝是高声喊着你必须死，最后把钩弋夫人拖下去立即处死。这个事情过后啊，很多人不理解，很多人不理解这个事情。所以过了几天，过了一段时间以后呢，汉武帝就问他身边的侍从说，你们怎么看这件事情啊？他身边的侍从们呢就壮了壮胆子说了，马上要立他的儿子的，为什么杀他母亲？汉武帝说，你们这些人是俗人，你们不懂，看看我们这个古代的历史，有多少国家的内乱是怎么产生的呢？都是因为主少母壮，皇帝很小，母亲很大。如果立了钩弋子，八岁的钩弋子立为皇帝的话，他的皇太后才二十多岁，要一个二十多岁的皇太后守寡终生，有悖人性，他也守不住，必然会产生淫乱之事。那就是按我们今天说，等于是要给汉武帝戴个什么帽子啊？这是汉武帝不能容忍的。所以汉武帝说一定要杀掉他，不能让他存在。而且汉武帝还下了一道命令，所有为他生过孩子的，不论是生儿子生女儿的，所有为他生过的嫔妃一律处死。我们今天看来，汉武帝这件事情确实做得很残忍。在这件事情以后，他后面还隐藏了一个汉武帝没有说得出口的理由，为什么要杀钩弋夫人？其实汉武帝只说了一个理由，怕年轻的皇太后出现绯闻，这是他说了一个理由。还有一个原因是汉武帝没有说出来的，因为霍光作为首席顾命大臣，他再稳健再有能力，他也是个臣，他是个臣子。而钩弋夫人如果活着，他再年轻，他也是皇太后。如果说钩弋夫人给霍光相比的话，一个是君，一个是臣，霍光的执政的权力，执政的能力会大打折扣。为了让霍光能够行使自己的顾命的权力，不能让钩弋夫人存在。因为钩弋夫人存在有两种可能性，第一，钩弋夫人干政，假如太后干政，那么钩弋夫人就可能成为霍光的政敌。钩弋夫人如果将来给霍光两个人干上了，你说说这个霍光怎么去辅政？所以除掉钩弋夫人，等于是提前扫清了霍光顾政行使权力的一道障碍，这是汉武帝说不出口的一个理由。还有一种可能性，就是钩弋夫人不干政。钩弋夫人假如说她不去干政，那怎么办呢？那些反对霍光的大臣就会跑到皇太后那儿去，打着皇太后的旗号，就会在皇太后的身边结成一个反霍光的政治中心。为了避免这种乱政的情况出现，必须要保证一个中心，所以汉武帝在这之前提前处理掉钩弋夫人。而且我们这样讲的话呢，就是汉武帝在处理这个问题中间的话呢，确实有他的有道理的一面。但是反过来我们替钩弋夫人想，太亏了，二十多岁儿子要当皇帝了，自己就得死，太残忍，没有办法。但这也是历史中间这个很难处理的一些事情啊。
就这些事情是非常难处理的。作为汉武帝来说，他当时没有一个健全的政治制度能够保证他的政权平稳过渡，所以他不得不采取这种非常残忍的做法。而且这个做法，去母存子的这种做法，汉武帝发明以后，对后来 好多皇帝所效法，后来人们都仿照这个办法去做，一直延续到魏晋南北朝。到了魏晋南北朝才把这种不合理的、残忍的、极不人道的这个制度给废除掉。所以汉武帝在这个问题，这个解决除君之位的问题上，他也是费了很多脑子，最终算是把这个问题给解决了。他死了，政权平稳的过渡到他八岁的儿子的手里边，他的儿子就是后来鼎鼎大名的汉昭帝。这样一来，汉武帝就走完了他70年的人生。所以汉武帝死后，人们对汉武帝的评价就很不一致，有人说他是暴君，有人说他是明君，有人说他是千古一帝，也有人说他是千古罪人。所以对汉武帝的评价一直到今天没有一个定论，东说东的，西说西的，甚至意见是完全相左的。那么像这样一位在中国历史上既有作为又有很多失误的皇帝，我们该怎么评价他？请看下集《千秋功过》，谢谢大家。